由于每年的台风季都会给小慧所在的山区带来大量的降水，从而导致山脚下的溪流暴涨。于是小慧便决定趁着今年的台风还未到来之前，提前在这条小溪最宽阔的位置建造一座小桥来连接两岸。这样，就算到了每年洪流的高峰期，她也不用为了回家而冒险去求渡洪水。毕竟这条小溪可是小慧的农场连接外界的唯一通道。正是因为交通不便，所以小慧才一直没有购买交通工具。在确定好桥梁的位置后，接下来就需要先将岸边的杂草清理干净，以便后续的施工建造。清理完杂草后，小慧又用锄头在临近溪流的碎石滩上平整了一小块地基出来。看来此处应该是其中一座桥墩的位置。平整好桥墩的基底后，小慧又从山上砍了一些粗壮的树干回来。好在溪流的浮力可以让小慧省下不少的力气，否则光运输这么多的木料回来，小慧今天都要提前下班回去休息了。将这些木料运到施工现场后，小慧便用柴刀对其中2根最粗的木料进行了剥皮处理，因为这样才能提高木料的使用寿命。否则，在这么潮湿的环境下，会去树皮的木料很快就会被湿气侵蚀，从而变得腐烂不堪。所以，这2根用作桥墩的树干自然要用心处理。将桥墩的树皮削刮干净后，小慧便用凿子在这2根木料上加工起榫眼来。毕竟这么粗壮的树干，也只有传统的榫卯结构才能让它们牢牢咬合，稳如泰山。处理好桥墩后，小慧便用锯子将其他的木料全部锯成了长度相同的小段。接着，她又用这些木料在前面平整出来的基底处围成了一个正方形，并用超长的铁钉将它们钉成了一个整体。随后就可以将搜集来的巨大鹅卵石填充到这个正方形的木框内，并且随着填充的石料越多，向上叠加的木料也就越高，这样就能就地取材，在缺少水泥砂浆的情况下，将最重要的桥墩基座给搭建出来。当固定桥墩的基座搭建到一定的高度时，就可以将前面加工好的2根立柱放置到基座内，再用较小的鹅卵石进行填充固定即可。这样一座大桥的桥墩部分就算是建造好了。为了早日建好横跨溪流两岸的传统木桥，小慧又花了半天时间去山上砍伐了一批木料回来。接下来还是老规矩，
先用锯子将粗壮的树干锯成自己需要的长度，接着用柴刀将树干表面残留的外皮清理干净。随后就可以用凿子在木料上提前做好榫卯结构，以便后续的安装拼接，这样就能得到用于制作桥墩的承重立柱。下一步则继续用直径较细的树干加工一批长度相同的原木，随后就可以采用层层堆叠的方式，用超长的铁钉将这些原木钉成一个正方形的框架。当框架达到一定的高度时，就可以就地取材，将从小溪里面搜集来的巨型鹅卵石填充到框架的内部，使之形成一个巨大的桥墩基座。当然，在填充石块的时候，也要提前预留出2个大腿粗的坑洞，用于埋放桥墩的承重立柱。当石块的高度填充至与框架的高度齐平时，就可以将前面做好的承重立柱竖放进去，并用体积更小的石块将缝隙处填满，这样就能将2根立柱牢牢地固定到这个巨大的基座内。当小桥的第2个桥墩制作好了后，再重复相同的步骤，到小溪的对岸将第3个桥墩也制作出来即可。而这样的方式虽然看着并不靠谱，但其牢固程度却远超我们的想象。只要不是遇到那种几十年一遇的特大洪水，一般的洪流是很难冲垮这么坚固的基座的。当然，这座桥梁上面唯一需要花钱的对方就是那些超长的铁钉。毕竟对于没有车的小慧来说，全部采用钢筋水泥来建造桥梁，那真的是既奢侈又浪费。当3座最关键的桥墩全部建造完毕后，接下来只需要加工几根粗壮的原木作为桥梁的承重龙骨，最后再将这些龙骨架设到桥墩的承重横梁上。那么桥梁建造的2期工程就算是大功告成了。持续1夜的大雨让小溪里的水位暴涨了不少。好在昨天建好的3座桥墩并没有受到多少影响。由于桥墩所在的位置存在一定的地势差，因此此处的溪流就显得格外湍急。所以为了减少水流对桥墩的冲击，小慧决定在桥墩的下游建造一座蓄水大坝。
通过降低上游的水位落差，就能使流经桥墩的水流变得平缓，从而降低水流对桥墩的冲击力，这样就能起到对桥墩的保护作用。首先，小慧将会用这些粗壮的木料在桥墩的下游建起大坝的主体框架，同时为了增加坝体的结构强度和稳定性，小慧又用一个人字形的树杈制作了一个单独的三角形支撑框架，将此框架置于大坝的下游，使之牢牢地顶住坝体框架的正中间，这样就能使大坝的抗压能力提升几个档次。由于大坝的高度不到1米，因此坝体的框架只需要安装2根龙骨就可稳如老狗，将第2根龙骨也卡进两岸的石头缝里，中间则与三角形支撑框架紧密相连，这样一个简单却牢固的坝体框架就制作好了。为了让大坝实现蓄水功能，接下来小慧又用竹子加工了大量的竹片，并用这些竹片编织出了几块巨大的竹垫。先将编织好的竹垫斜靠在坝体框架的上游，接着用力敲击竹片的顶部，将这些竹片深深地扎入下方的泥沙里，最后再用铁丝将竹垫牢牢地固定到坝体框架的龙骨上即可。固定好竹垫后，再从小溪里面搜集大量的巨石，将其堆积到坝体的上游一侧，这样就能在提高坝体稳定性的同时，还能增加大坝的蓄水能力。如此一来，一座简单但却实用的蓄水大坝就算是建造好了。而这座大坝到底能不能起到保护桥墩的作用呢？那么接下来就让时间来检验它的作用吧。